我爸是乡里的邮递员，春节回家刚好碰到他出工，看到车上的包裹堆得比他的头还高，那一刻我羞愧难当。爸就是这样默默地资助我度过一次又一次的难关，只为能够让我成为城里人。两年没回家了，家乡变了，爸也老了。夜里我跟爸说我想回家创业，他一句话都没说。两天之后给了我1000块钱，扔下一句话，回北京。我没有回北京，用这笔钱在县城做起了物流。直到有一天送完快递回来，我看到父亲站在门口。我相信大城市不是实现理想的唯一途径。